咱捞出来还得再新一点嘛。第一个项目就是改这卫生，改道，改道。这3个也差不多少哈。香雾、海雾，这河也没的，都是这个。他炒大罐子不值钱了又。哦，这就值钱就值钱在这里。倒上油，葱姜煸锅。都不晓得你干肉，这你不行你可。哦，加入荷包。10块钱一个不害的，你要的就去什么呢？哎呀，带不来就变糊了，都粘锅了，完了，该煸的了。再这个放点什么？放点醋，再放点料酒，这个去腥。大爷，这是放的什么？料酒。再放一个料酒。大爷炒菜放2种料酒，放点青椒。大爷有这个碗装的青椒。大爷，这找的什么？味精。看到这个，给你出锅。大爷出锅了，成盘了行吗？啊，成盘了，漂亮。